就今天呢，我就要来拍这种滚口水。现在我就要来先介绍要用的材料。OK， 我们需要的材料有浆糊、白开水。你们要不要放白开水都可以哈。然后这个是要放硼砂的水，这个就是吃哦，然后就是搅拌。最重要的还要一定要有硼砂，硼砂，好。OK， 现在我就要来找浆糊先 ，OK。好，现在我就来先搅拌一下这个浆糊 ，OK。OK， 搅拌好了哈，现在我就要有水了嘛，我就要来倒硼砂。OK。等了哈，也是要搅一点，搅给它融化掉那个硼砂 ，OK。现在应该好了，哇塞！所以现在我就先来搅，我就先倒水进浆糊里面，水。OK， 搅，现在我就要来搅这浆糊，给它也是变成好像水那种哈，搅。我这个状态叫透明的，对，所以我就没有加什么颜色素。啊，什么色的？现在应该好了，然后现在我就要来倒入硼砂水，这个就硼砂水，现在我就要来倒。我觉得我要倒太多了，应该有没有？你看。这是差不多要形成了。哎呦，有一点黏。
现在还要倒一点水，因为它太黏了。先倒一点水啊。再用手去找它。现在我又要倒入一点硼砂水，因为它还在这，所以我再倒一点点硼砂。给你们看一下再好一点。看到吗？好，现在是这。现在是已经成型了，你看。哎呦，很硬哦。我看真硬。再放一点硼砂。